自己用实战去打市场，国外不是。所以我今天跟各位分享就是，当然这个主题也是科技部给我的说怎么样就是市场使用经验。这一张就是我想，这是自己到现在的一个情况，就是我们都在我们都好像在产品，但这一块的话就是为什么要黑色的是呢？就是我们不晓得这产品这个技术在市场上里面到底有什么价值，有什么意义？这市场应该是往哪里去推展？那国外都先从市场讲起。我那么多年的经验，第一个是很多人问我说，就等你是接到个案子嘛，就是虽然我不懂这产品的科技，不懂产品的客户，但是马上你要让推展时间，你都马上推到什么上去？他们说是你的公司有一套秘籍，我说是有秘籍没有错，但其实这十几年来，我唯一的最大体验就是走进市场去找答案。我们有那些方法，但是最好的方法是走出市场。所以一直跟很多人在分享说，那时候到美国广告公司的时候，主管把我在那边，因为台湾不去那边，所以说我比较努力，所以坐在办公室前面，没事也不敢出去。那主管问我说：“你在干嘛？你没事就没事的。”他出去跟你不断谈，不断跟他过在一起，你会遭受很多的分解，你会找到很多机会。很多人写他们有这个方法，但是我想我们很多人都不会从市场去找答案，都没有去市场。所以为什么我说我用这一块，用黑人直接是我们有很好的产品，但是我在黑人中间，包括我最近有很多的客户。最近都在接受客户他说他们非常赚钱，那他们现在有新的产品，那我就比方说这产品已经做出来了，他们要卖给谁？我说你们知道黑暗中的外手，不晓得为什么要研发这技术，不晓得为什么要生产这个产品，不晓得要到底卖给谁？我说非常没有问题，所以为什么要黑色公司？这个太简单了，知道吗？还有就是你有个产品你要跟市场了解市场。这样会成为一个正向循环。在国外是先从市场去着手。现在市场什么需要没有被满足，什么需要是大所期待的。他跟这个需要跟这个现象，他找到说，那我应该做什么东西？我技术应该去怎么呈现到这个市场上，让价值最高。所以他们很快可以找到答案，甚至有这个答案之后，他们没有工厂，别人会帮他生产，别人会帮他研发，他只要负责。最了解这市场，这样的技术，这样子让市场真的比较好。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在发现一个现象是，包括我的客户，我们在研发这个技术，我们用这个技术制造一个产品的时候，我们会去了解到底有哪些竞争对手。现在更糟糕的是，竞争对手不是你的同业，竞争对手可是不晓得什么时候窜出来就把你取代掉。而取代掉是把你整个产业取代掉。这里我们跟很多团队在沟通说，他们把很多银行取代掉。银行业以前都认为说，他竞争对手是其他银行业。当年没想到他们一下完了淘汰掉。所以我们现在就必须要知道说，类似这样的消费者所需要生活，有谁因为他突然他很了解这个消费者，他不断在观察消费者行为，不断观察这个市场。这些产业界到底怎么做生意？他可以一下就翻译出来，因为他们跟这些建立关系，而不是他们在研发产品，他们在制造产品，他们在管理顾客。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一块也没有，这是不要特别提醒，因为昨天很多团队，我发现说他们也不知道说接近的人接对了谁，未来可能竞争对手是谁，这样很危险，还是在变那最近有一段话，我觉得非常的重要，因为台湾很多都是说，那包括那个企业就说，我把一些产品做改良，改良式的创新是走向那种差异化的思路。为什么？我把你的产品改良一下，对方竞争对手就说，你改良我的，我再改良你的，结果这样越来越的话，产品会去同质化。如果你没有差异化的话，一定死掉了。因为差异化在品牌来讲的话，差异化就是购买的能力，它是 margin。如果没有差异化的话，你不可能卖钱。那我们讲说现在创新没有差异化，不可能。所以现在在金融市场上，没有说我去改良对手产品去做自己，都是从根本做。这
所以我昨天跟很多团员讲说，现在所有一些成功的企业然后优秀的都是根本创新，他们有说从对手的面对的那个产品里头稍微改去做创新任务，这一点我是要特别提醒各位然后我刚提到说，我们看的市场不能只看市场，要看不能只看竞对手，看市场。因为如果说大家都只是在改良对方产品的话，会导致顾客期待升高。然后他会觉得说，你现在做的东西都是理所当然。理所当然的层面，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你再怎么做，客户都不会感动。没有感动的话，你几乎不能成功。所以连续讲一句话，就是说，你不要管销售，你先管说你能让顾客哇，因为顾客觉得他会哇到他愿意讲，他就帮你做行销，你销售不是很达成。如果说客户都视为理所当然的话，很难做生意。第三点就是如果说你是稍微改良对方产品，你能赢得只是少数的对象，投资会不会投资这样的团队？不会。投资我去拿下一个大的市场。所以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少去改良对方产品？因为市场多大。所以我要提的说，我们不要只是为一场短暂的那个壮举，去投资那么多时间跟精力。如果说我们有这样的 talent， 有这样的肢体化、这样的能力的话，眼光放远一点，终于在一个更大市场。昨天我跟很多同学在讲因为现在各位是一个最好的时代，以前我们是什么都要学，而且新的东西不断出现，所以我们要学传统广告，我们要学新的广告，要学直销形象管理，要学顾客管理，要学品牌管理。现在有一套东西就是可以解决现在几乎所有问题。那么多年来我昨天只跟很多的团队都讲一件事情：你的东西是不是 meaningful solution？你能不能解决一个大家很受困扰的问题？有的话，你就存在这个东西是你价值所在，你就可以生存。现在更重要的是大家都讲体验行销。如果说你觉得这个问题会让大家有感觉，大家有这个感觉的话，大家会去讲的话，你就不用做行销，别人都帮你做。所以我讲说，很多企业现在是以行销为主，因为他很会操作体验式。广告公司现在更赚钱，因为客户都懂这一套的话，赚不到钱。第三是 minimal achievement， 这是最其次，就是你能不能帮你的产业，你能不能帮你的使用者，让他变成一个意见领袖，让他变成一个在产业的一个业务领导者，可以让你的价值很高。这东西是在你成立团队的时候，产品还没研发出来，你就应该想清楚。所以行销很多人说行销是我产品成熟了，我只要做行销，那是推广，那是 marketing， 那在做销售。行销其实一开始充满了价值，价值不是说你产品理念好才有价值，价值是你找对对象，你放对市场的话，你就没错。所以我们不要说好，我一定要改良什么，了解消费者，所有的答案都在市场里头。这是上次我也讲，因为在做顾客学习的时候有一些朋友听过我讲这个嘛，那有人跟我讲说，说的你对学生讲这个东西有点沉重。那我还是要讲，因为这几年我都用这一套在解决所有问题。你有产品的时候你还是从配置一点里头去找答案，可以从每个环节去创造更多价值。所以很多人说，我怎么创造价值？我怎么创造差异化？这个答案。有时间我再跟各位讲写，要帮我设计。因为我今天的投影片有100多张，所以流量很赶。我今天只讲几个案例让大家了解说为什么我们走这个东西。这是我的客户福特。福特那时候有出于科技，他很骄傲，他说：“Jordan， 我们有个新的科技，为什么？就是说美国一定要是爸爸就是系安全带。那有些什么车门美观后车厢美观他收回来发明一种机器，语音机器。他很骄傲，就跟我们做示范。我说你怎么会发明这个东西？现在哪个车子有这个装置？没有吗？为什么没有？你安全带没扣，他说请系安全带。后车厢没关，他说后车厢没关。为什么没有？
因为有时候我要洗车，哦，我看车门打开，他说，车门没关，车门没关，我烦死了。他完全没有得到使用者经验，他想要说，这个东西是有提醒，但是放在使用者的使用的环节一些细节里头就是问题。我们很多问题都出于在说，我没有考虑到实际使用状况。不管是消费者也好，不管是厂商在做生意也好，我们没有考虑到这个情况。所以很好技术就是一个再来。所以那时候说这个东西很危险。他说我花那么多年研发出来的，怎么可能会有问题？我们做汽车，我们最懂车子，结果几年之后它自动取消了，使用者经验。这是我在木栅里有看到很多建筑看到这个东西，他说很多大楼还有那个楼梯对不对？不管是公寓的或大楼都有楼梯。我看到这张标签，他说这个是 LED 灯、玻璃灯。1年的电费才20块钱，这灯的话寿命是2到5万小时，自动感应，所以平常没有走的时候，它灯是暗的，有走才亮，听起来都很有道理。我看到说，这个已经完蛋了，我就开始注意到这个使用者的经验。后来每次去朋友家问说，这个到底你们觉得怎么样？他们说，真的会被这个东西会抓好。我说为什么？你没想到说这东西是不是好东西？理性上来看，不管使用者经验都不错，对不对？有人受灯才亮，有感应才能亮。问题出在什么地方？你知道很多老人家就是比如说有人是虽然说有电梯，但是还是要走电梯，运动的，他有时候感应不是那么灵敏。老人家或者说特别是公寓式的，老人家走到2楼，他可能坐一下停一下，灯因为没有动，灯暗暗，他再挥手，就造成很大的不方便。以前 LED 灯的时候你可以换，现在说那个怎么换？不方便造成很大，而且从老人家的话就是不然就按掉，因为动作迟缓，没有动作会说站在那边停下按了，前面是阶梯，危险性很高，对，都没考虑到实际状况。所以一个好的科技看来好像是理性，看好像是有这个市场，放在市场里的话，那使用者使用问题就出来了，很简单所以这个我一定要再讲一下就是即使是消费性产品都会犯错。昨天你的团队说，那我们是不是要做市场调查？去了解消费者，去了解说好，我要卖给我的顾客，他怎么做生意，我要有他需求。我说这也很危险，为什么？所以因为昨天那问题我要特别讲这个案例这是行销史上一个代表性的案例。百事可乐出来之后，用 Mike Jackson，用很多烟瘾性的广告，把可口可乐的压力很大，可口可乐请全力去研发一个新的配方，就 New Coke，那 New Coke 的话就是经过 blind test， 就是消费者把眼睛蒙起来，喝百事可乐，喝可口可乐，喝完之后就说可可不要喝，他这个几个州进行这种测试之后，发现说完全去赢过百事可乐，他很有信心，就是在全球推出，然后找那个 Beer Cost 里面的天才老爹做广告，非常诚恳，那广告非常灵动，我上次也在讲说，你看那个天才老爹在讲的时候，你说你没有买的话，这是很对不起那个天才老爹，大家都认为说这是无懈可击的一个行销案，经过市场调查，经过产品测试，经过全国最有最武力的人员代理广告，结果他失败的一条路，为什么？因为他没有了解到说消费者的感情，就你怎么可以把可可的这个是我的代表我精神的东西取代掉？我不能原谅你，所以他失败了，没有人要接受新口的。就说你要了解消费者是你自己走进市场去体验、去感觉、去感受。市场调查有时候会，只要问卷设计错误的时候，只要问的人问的方法不对，你就得到错误的讯息。而且我在讲说我们是创新，对不对？
我们要了解的是过去，是要了解未来。如果你眼光放错的话，就有问题。就像说，如果说眼光放在什么样的产品，没有放在另外一边的市场的话，你也很危险。所以我们在创新创业的时候，一定要知道说，我们要眼睛要看什么地方。你干对的话，机会就有全的。所以我要提醒各位说一定要先从这边看起。你可以得到很多答案。这是婴儿油。全球有3个就是很有代表性的产品。为什么现在 B to B 的产业都从 B to C 里头去找他们专家过来当行销长，过来当品牌长？因为 B to C 有很多方法去了解市场。这几个产品都是万年的产品，婴儿油、舒马的，还有凡士林，他们都从消费者怎么去用这产品开始，找到很多的使用方法，所以是跨界的。举那个凡士林，它可以当润滑剂，它可以当绝缘剂，它可以当发光剂，可以当药用浴膏，它是混用的，所以它是跨界的。如果说你没有从使用者心去看的话，那你这个凡士林，这品牌是老旧品牌，但它万年长青，这是最好实力。我在一个产品化公司可以卖那么多年。台大别个医生说，它只相信2个产品，凡士林跟水晶口罩。这东西都从市场里头找答案，找到说这东西还可以再次使用。市场会给你很多的机会。这个是我上次在创意创业的时候有提过一个案子那我在中部有提过案子今天我要跟其他团队因为我觉得没有讲的话是有点不公平所以我要提这个东西。这东西跟你们很相关，就是徐茂他是一个做变速器的他是一个科技但他当初在做这个科技的时候，他不是说从同源里头找答案他从市场里头找答案你们很多团队如果说把这个案例记得的话，你会找到很多答案所以我今天还在说明一下因为我为什么一再什么旧事重提或超冷淡因为这些东西对大家是最有帮助的现在我强调说，你们现在学东西只要学那一套很幸福，只要学对一套的话，你们可以应付所有问题秦老师变速器那是 No.1一个 No.1的厂商会从市场中里头找答案他们一天我是 No.1的话我就进入这个市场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难得今天我就举2个案子，2个案例，一个是徐茂，一个是我最近在做一个案例这2个厂商都是眼光很广虽然是联合厂牌，但不会说我是联合厂牌我有我自己的支付会定点一些徐茂事情他发现说美国的一些车子受到一些影响所以市场下滑，所以他去市场有找一些答案，就是说为什么现在美国人有90%年轻人不骑车子，但是他又发现说90%里面90%在小时候都有快乐骑自行车的一些经验然后现在很多人说他那个什么车库里头都还不脚踏车那他们骑过的实际上是都一台很简单的车叫那个swing所以他发现说一个现象是，原来是很多人被目前单车现象吓到因为你知道现在骑单车都要戴一个帽子戴眼镜戴单车衣戴手套裤子还有就是鞋子这一套所以他说哇要骑个脚踏车是要这样子如果都没有的话，好像被比下去，很丢面子所以很多人被单车现象现象吓到还有被很多就是电影的那个专业配合都吓到了所以这个东西就是造成很大问题就是市场上有这些顾虑所以他后来发现说就是很多人都记得像我刚刚讲的，就什么意思就在美国列车的时候，我们都骑这个车子就简单就可以了也没有刹车只要往后踩就是刹车很简单他说这个经验可以复制所以他就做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滑行变速器
那这个变流器的话啊，就是不是鱼的概念，不是运动概念，啊，所以它把流失的其实都找回来，啊，就其实是一个最简单、最容易懂，啊，最简单的享受。所以它很简单，没有把手，没有推车的缆线，啊，就是简单到不行，啊，一样，就是绑这个东西，就到场就可以刹车。这个东西意义在什么地方呢？哦，就说因为它这个成功之后，很多厂商就跟他购买这个变速器，哦，它形成一个新的产业，它不但形成一个新的产业，它也跟很多地方政府在合作。啊，怎么让当地的市民去享受简单的骑车乐趣？啊，所以它一个概念创造一个生态，创造一种生活。啊，这是我昨天在团队讲到，为什么你的科技呢？你不要想到你的科技，你要想到我这个科技可以改变什么？啊，如果说你这个科技可以改变一个现象，可以改变一个生态，啊，你这个科技就非常价值。要不然你只是在自己爽而已。啊，你自家觉得很骄傲，但是上面的，哦，所以我们一定要想说，我这个科技呢，对谁有什么样的意义？啊，这个意义一定能不能形成一个现象？啊，像当初我们在手机的时候，如果说 Apple 手机还是要打的话，大家不觉得是改变？哦，如果说大家都在滑，哦，这是改变一个生态。哦，这改变什么意义？因为大家不知道说，哦，这是 Apple。为什么那一个等等，到时候提到等等？因为他知道说到处都是，他创造一个现象，啊，所以科技一定要创造一个现象，因为科技是什么？科技是无形的，它最不易，它是无形，啊，所以你们一定要把这个写进。当时我跟杰安哥讲说，你技术很好，但是你有底气，我告诉来，但是你1万多起跳，连990起跳，啊，所以你一定要从外形开始找什么样的人，就知道说你真的厉害，啊，所以你一定要创造一个现象，那现在就在市场找到一个答案，所以他正在做的话是，我设计一个简单的自行车生活，啊，他有科技，但是他要做的是设计一个新的生活，啊，他做的是一种自行车的实业，啊，他每个新的产业链建立起来，啊，这就是科技的理念。我昨天看他跟很多团队，我讲一个这句话，就说你们技术那么好，为什么你们没有信心？因为你没有看到自己的价值，你没有看到你是价值，是因为你没有从市场里头去找它。哦，你知道市场是什么样子的话，你就知道说这个科技是很有价值的。如果你关起门的时候，你不知道谁需要这个东西，你就会很惶恐。哦，我们要创业社会一直会跟你讲说，你看以前创业HP 都在车库里头，啊，不要忘掉它是行销1.0时代，啊，有一个产品就卖，啊，现在一定要到市场，啊，找到你的价值，你们很多团队都有很多价值，啊，但是你都还是有很多的问号，啊，所以为什么我很激动，原因在这地方，啊，所以强调是从市场找答案，啊，那我接下来讲一个东西啊，一个案例啊是。我最近在辅导一个企业啊，它是一个高度收到监视的技术，现在变成一个，我觉得变成一个国家一个重点产业。那这什么技术呢？这个技术是数位印花。什么叫数位印花？我稍微解释一下。数位印花就是一般的传统纺织啊，实际要用板一个板一个板去印，所以它是耗水耗电。又会非常不环保，因为锡制板的话就是造成很大污染，所以纺织业为什么很大污染在这个地方？在目前环保的情况之下的话，就是大家去研究数位印花，因为数位印花不用锡板，电脑做什么东西，做出什么颜色，它就就是什么颜色，传统纺织最高是12色，数位印花是没有颜色限制，那所以它是一个革命性的东西。那台湾有一家公司永光化学。它的技术也是全球第2，大家说我这技术到底卖给谁？而且因为新的技术，业务员都不想卖，因为没有业务奖金，因为不好卖。所以我们那时接到一个任务的时候，他说要用公司要建立一个品牌。我说品牌你要建立品牌的话，一定要有技术，代表性技术。这技术是可以影响到整个市场的。
所以我说我找摄影花，他们说对嘛，摄影花是一个很大问题，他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办，这是一个很大问题，所以它是解决一个纺织业一个根本问题的一个技术，里面很多团队都想说，我技术在解决现在的问题，所以我为什么举这个例子呢？就是很多地方是相同的。所以它不需要它就是不需要增色所以打样时间可以缩短前面这个成本可以低50%在使用化学的能量部分的话，可以80%，弹性很大。因为以前你纺织的话，你要先一批布，现在我一件衣服也可以都没限制所以非常功利性就可疑是那么好的东西没有知道该怎么办。因为为什么？他们说我是做墨水，因为我做墨水的话，我是文字都不见得。他可能做墨水但是他卖花卖给机器商、卖给喷头商他说我墨水机器不用我墨水的话，别人也没办法买，因为没什么机器别人买这机器才给我的墨水，所以他就卖给墨水商，卖给机器商。那我们讲说，那前端这些就是设计师品牌商都不知道你有这个技术。世界上有没有好技术，他们不知道。我说前端的不动的话，你会不会在 AI 上用？没有用。这是我发现的根本问题。我后来就说，这是我的客户，我要马上解决他这个问题。我一样，我到市场上我没有说我去研究这个技术，我先走到市场。我发现说，那当然就是当初他锁定市场是他很清楚，他说我先锁定中国市场。所以中国市场我开始是走一遍，我先从官方开始走起，因为跟中国官方有一些关系，这样，所以我去访问中国那个纺织工业部的领导，我发现说中国纺织业跟台湾一样在全国1成 GDP， 所以这个市场很大，像有些团队有说，我这个技术可以减少企业损失，有些达几亿的，他们知道说这个市场很大，但它影响企业跟中业人口非常高，所以这场我一直强调，你要知道说你的技术价值多高，这个技术价值高不高？它可能如果说这技术取代传统纺织的话，它占1成 GDP， 它影响到几千万人，包括从业人跟大家庭，所以一个技术可以影响到那么多人的话，它价值很高。如果你看它墨水，就说我这个墨水上。机器商不使用我的，我就没有价值，我就卖不出去。这是一个很大的投资，所以看到说你的价值很高，然后因为污染问题的话，中国会把它定位成说这个政策，中国都要用树林化取代传统纺织，我说光是树林化取代传统纺织的话，这市场就发展的，我们是 No.2， 第一大是意大利厂商，如果说以中国现在对台湾的一些关系的话，我们是 No.1， 这个价值就看出来了。然后所以他12五之后，他定为就是说，一个政策，中国一句话就是跟着政策走就会赚钱，所以说那我一定会挣钱，所以我相信这个技术是可以代表永光化学。那另外我们在跟跟他们领导谈的时候他们突然间脱口是讲一句话，他们说中国为什么要出印花？它解决结构调整，要解决产品创新，要解决品牌形成的这个需求。产品调整是它要解决很多的传统纺织都造成污染，所以他们要把有污染都赶到穷乡僻壤。那这会造成大失衡，人力大失衡，他们要解决这个问题。第二个，他们不要再帮欧美厂商代工，那你不要帮别人代工，必须有新技术，所以他要树立化做产品创新。那他们觉得有产品创新的话，他们就可以做海建设，有中国自己品牌。但他们对不了自己讲一句话，因为是好朋友，所以他讲一句话说，树印花是设计导向，但中国设计能力可能跟台湾比的话还差10年，所以他说我给你们市场，你给我设计，这句话让我接受，好的，我基本人，我不要去管技术问题，我要是跟设计师合作，我能不能用这个技术
所以我昨天跟各位讲，就很多东西哦，你是 master 的，就是你有这个技术啊，你做这产品，有还不错，没有的话也不怎么样啊，因为大家对新的东西没有什么体验，知道啊，没有什么感觉。就是说你不会讲的话，大家就不觉得说真的需要这个东西。好，那我们当初是数位化是 master 的，但是我发现说这是 master 的，好，因为你没有这个技术的话，你就不能生存。好，所以我可以影响到整个产业。好，我可以影响到整个产业，可以影响到整个生态，我价值就很高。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数位化可以用到各种产业成衣配饰啊、家饰装潢啊、商标啊、电子业几乎都有。所以说这一个非常有价值的一个产业。当初厂商几乎都没有去研究这些东西。我会发现说前年的时候，很多大厂牌然后有一些练那个店然后他开始推出用数位化做的一些时装。所以我说，好像对，应该是从设计师、品牌商、供应商开始。如果这边动起来之后，我墨水一定给你。市场需求，我先创造市场需求。但是我又跑去杭州，因为杭州是一个中国一个纺织一个重镇。我跑去杭州之后呢，说，供应商跟我讲说，杭州大概20%的厂商用数位化。我去的时候发现说，几乎50%用数位化，里面50%都用光墨水。我去访问他们之后，他们说：“哎，你墨水我们是贵得不得了。”对，那中国政府已经投资好几个亿，成立一个数位化的公司，要取代你的眼光，就是态势很高傲。那我刚讲说，我们现在是开始要，他讲了，那我问他们说，数位化是如果是设计导向化，你们现在做什么产品？他说问题来了，他们不晓得做什么产品，所以他们做产品还是。今年卖不出去，明年还是可以卖的睡衣丝巾，睡衣丝巾是没有什么价钱，所以那东西他们获利很好，所以我说我机会来了，你有这个技术，但是你不晓得要做什么，所以我说我们现在在跟设计师谈，因为也有很好关系，所以我说我在跟国内外的设计师谈，我做商品，我做一个商品出来给你，甚至这数位化是可以做到很细致，层次可以做到很深。颜色不会偏掉。我说，如果说一些故宫的仿制品，我可以用数位化做出来，价值很高，价值很高，因为专仿制做出来。所以说我设计给你卖，他态度马上变不一样。我们跟你合作，有什么资源我提供厂房，我提供机器，我来帮你生产。我为什么讲这句话？价值已经反转过来。当时我们技术，我们要求这些厂商说，你买我的墨水。他说我是你的客户，我出钱。现在他说我给你资源，大家一起来合作。为什么？你找到你的价值。这价值我是从市场走一圈之后，我找到这个答案。所以为什么跟你讲说一定要了解市场？我所以跟很多组的那个同学讲就说一个演员要有一个角色比如说一个技艺，他等要到剧院去模拟扮演，他才可以把这个角色演好。我们。有没有花很多时间去了解这个市场？可能大家都没有，还是在研究生。所以为什么有很多的问号？停在这里。所以我们就是先从这边着手开始。那另外一点就是价值其实很重要的是你要知道说怎么去沟通，去跟别人讲。我发现说其实很多团队在想价值的时候就是都不知道该怎么讲。也没有讲出来，很可惜，所以我要把这个案例跟各位讲一下。当初我们把这个价值炒出来的时候，刚好碰到在1个月之后，有碰到一个纺织展，所以那个董事长就问我说：“就你干脆就用纺织展来介绍什么叫数位化。”我说：“纺织展1个月怎么办呢？而且你们那个设计都设计好了。”他说：“你看，能做什么就做什么因为为什么？他说这个纺织展对象都不是他的客户，只是因为说跟纺客的关系很好，所以他们租了一个小摊位，赞助形式，只是说我也参展，只是一个赞助形式而已。所以他说你就模拟看看，给你练比较，
所以我们时间很短，那这个案例我要跟各位介绍说，你怎么去呈现你自己，你怎么去表现你自己，你怎么把自己的价值说出来，因为你们的那个自己的团队说明、自己的技术说明都一样，都是隐性的，所以你们要知道说我怎么去呈现自己，这是他们当之前一贯的展览的设计，就是这样的设计是这么简单，很多空间都在让大家去谈，就这样子，这是我们改过的展场设计，比较丰富一点，让大家也不要说差别到底差别在什么地方，我跟各位稍微说明一下这个东西的话是我们有一个很大一个主题，我们叫 landscape，就是这个东西是一个像一个城市里的一个地标一样，我看到这个地标，我知道说这代表你最主要讯息，你们一定要找到说我最重要的讯息是什么东西，很多团队都写的拉拉杂杂一大堆，但是我不知道说那重要性在什么地方，所以我们先把这个主题弄出来，我们印出一个完全不同世界，然后这一块是很多厂商一看就知道说，你怎么可以把黄色印得那么好，很多颜色黄色其实印不出来，所以这一面我把它做得很大面，那这个是设计图而已，那时候我们先印一片很大面的一个，然后这面的话是我们在现场印出来，就是我可以只印一块布而已，不像以前要印整个屁股，所以大家觉得说哇，怎么可以做到这一步？这个东西一开始我就感受，我不用去说明，大家就知道很大块，这是我们真正做的我们用很大一块布做出来，这块布我们用这块布折成一件衣服，叠成一件衣服，用这块布包成一个，本来是要用沙发，因为时间都不够，所以弄一个凳子，然后我们用贴成一棵树，这树的上面有一些购物袋，图案跟后面是无异的，所以就表示说一块布可以做各种衣服，可以做窗帘可以做墙面的主题墙可以做各种东西，这东西大家可以看因为我们为什么选择在这个地方，经过久的话，气势很大，主题会很明显，所以他就会告诉你说，你为什么要来我这里看？我价值在什么地方？为什么跟别人不同？很清楚表达出来。我没有讲太多技术部分，我只用大家最容易熟悉理解的东西，跟大家在做沟通。这是折起来衣服那袋子，那是很好玩。我们还在那一天10点开始，10点5分的时候，我客户打电话来说，就可以看过来。我说发生什么事情我紧张不得了。他说刚开始所有的那个什么，所有摊位都没有什么人，我摊位人挤满了，我们人都必须要退出来。还有我去的时候发现说，像刚才地方很多那个什么清洁人员在前面那边做清洁，然后看到这个袋子说这个袋子有没有卖？我说没有卖，这是展示。有两个新人，一个说你没有卖，你会展示干嘛？就很抱怨。所以我觉得效果到了，效果到了。我找那个华为，就是报我那个中国区的主编做这些东西。我真要讲就是什么？你们在传播你们在宣传你的价值时候，一定要知道上面一个脉络。我最近跟很多客人说，脉络很重要。这当然是一个你的入口如果说我那时候找一些参考图片就说我怎么让人家很清楚的、很有震撼力的知道说这个技术到底是不同。我一开始会告诉你说，你看到什么东西，然后我跟你说，你没有看到，你没看到了，你看到还令人惊讶，所以他很好奇说，到底什么东西？举个例子，你看到什么？你看到几匹人？你看，我开始有互动，对不对？你们开始会注意力会关注在这里面，对不对？你能不能有个手法让大家真的是关心你的东西，想去多了解？没关系，你可以慢慢说。
我觉得这个东西就说一般的布模一般的纺织没办法印得那么清楚，让你看到那么多。我们可以印到非常的精细，这就是差异性。所以你在数的时候，我说我不是要你数那个，我让你看到这技术是一般的，目前技术不能解决问题。你不能解决这个问题，你就没有这个契约性。所以那时候举个例子，这个就是，你们几个人？我演讲到现在是这里呢，这多吸引，这就是传播的手法。用什么简单有趣的手法，让大家了解你。这几个人，看这技术里面很好，它没有那么深奥，它是很生活化的，它是很有趣的性。所以说其实你也可以做自己影像，为什么？如果说你们把你们照片给我的话，我可以组成一幅图。这件衣服是你专有的，平常你要这件衣服可不可？不可。这些概念是什么？这是设计概念。厂商想不到，厂商也不会去想，我们把它想出来。这就是把一个技术变成市场上所需要的、大众易懂的一个产品。这个都是这在很多的节庆，小孩子生日、小孩子周年，就是一个市场。因为很多技术时间不够，然后最后就是用一个呈现。然后它也让你知道说，碎印花一般如果印在衣服上的时候，碎印花会有一个阴影感染，一般传统纺织会印的感觉，它没有这种感觉，摸起来是一模一样，即使狮子的话摸起来一模一样，所以它让你看，它让你摸，一步一步去了解说，用很简单的方式，用每个人都可以去进行方式去了解这个技术。那我们也找一个百姓图，一般的纺织印不出来百姓图那么细的东西，我们印出来。然后我们前年的话，那每一个图我都有介绍，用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很有趣的方式，我要介绍为什么塑印花可以做得到，传统纺织做不到。那本来我还有很多 idea， 就是时间来不及。比如说很多，因为如果说这个技术可以改变人的空间，因为我可以改变人，可以改变很多人的购买的乐趣，穿着的乐趣、种植乐趣，我也可以改变这个空间。所以我从空间上面说，我可以改变空间的感觉。譬如说这个地方，我可以在不到1个小时，我可以印出一个地毯。这地毯你把它铺在家里面的浴室，对，好像是像一个空的这很多人在玩这样的把戏你就可以这样用。这样一个地毯多少钱？不多，价钱不高，只有你有，你有这样一个图片，你就可以印出来。我的演讲内容都比不上这个，这是印出来的，这是印出来的，所以只要你有想法的话，你可以把技术、科技用的很有趣，你有很多的市场空间，这东西都从市场里头去找答案。那我们讲说这些东西都是这些梦所印出来的，你知道我昨天讲说技术是基点而已。你不能只讲技术，你要讲我的技术可以改变什么样的生活，你能改变什么？你能改变生活，你可以改变生态，你可以改变产业，那个才是价值。你的技术是新的，大家不同意懂，大家不想说你要改变什么，你能改变什么？你要讲出来，你要有方法讲出来。我们现场就是一部机器人，这机器人就那么大，就现场直接印出来。所以大家看说很大一个。那我们上面就讲说这个技术在中国有多大市场？中国的政策是怎么样？它可以节省水电，可以节省污染程度到多少？现在世界各地大概产值大概有多大？所以在现场很多人说就是这机器在哪里买？我们只卖墨水，
结果我们帮很多机器商卖很多部机器，这个东西是你不用去卖东西，你只要让大家觉得说，哇，这东西销售是很大成的，我们不但卖很墨水，我们还卖很多机器，所以机商说，我只是提供机器给你而已，对，就赞助你，对，结果我们卖掉很多部机器，这是我强调不要去管销售，你管销售的话，大家没有兴趣，因为这是你的事情。当你把市场、你把使用者、你把业者拉进来，你关心他们，你帮他创造一个新的生活、新的事业，他们就非常善意的回应。市场没有回应，你就没有机会，你就很难卖。我们要找的是跟市场的连接点。那连接点是什么？那感动点是什么？没有找到这个东西的话，你就很难。所以为什么使用者经验非常非常重要？可以在这个地方，这个机器其实不大，这是我们讲这个图表最后很重要所以它是一个过程它过程我们为什么想要这个过程？是一开始我不了解这个技术所以我用很有趣的方式一步一步让它走，最后我把重心讲出来。那技术类可能一开始会讲它技术。所以一开始就听得不懂看不懂，这是差别所在。宣传、传播、说明是一个方法，你要从对方的角度去开始做说明。中间这个东西然后上面本来这是我当初要求一定要放的，为什么？因为碎印花，因为它印得很细所以当初我本来要做的是。印成一个石墙，那石墙旁边用那个铝框框起来，吊在上面。大家以为说，哇，怎么一个石墙可以用一根细线然后吊起来？怎么可能？因为它很逼真。记者来的时候，我说，我们来做一个记者会的一个仪式我有个鸡蛋，就像我们船要开始启用时，不是有丢香槟吗？我说我们来丢鸡蛋往这边丢。那记者就说，我用丢鸡蛋丢了10块，不是会现场就整个被脏掉嘛？结果鸡蛋丢下去的时候，刚弹回来，大家在说原来是一块布。其实我用软硬错位，我是布，但是印起来像石板一样，正像一个石墙一样，烟火可以印到很细。这个那是找很多的图，它可以印到细到你认为是真的。另外如果说地板，地板，我可以用说，我可以印成，比如说我说这是来信当中的石板地，你家里可以有来信当中石板地，会不会很有价值？可以吧？或者我说这是日本明治神宫的那个枯山水，也很有价值吧？它就不是一般的价钱。这个东西是你能不能用你的想象力，能不能用你的创造力，能不能用你对市场了解，把你的技术发挥到最大。这个东西是你要了解市场。如果说夏天的时候你把地板印成水池，感觉很好，价钱都不高，你可以改变你的空间。当你可以改变空间的时候你就可以让很多人知道你的技术。这个让很多人去体验到你的价值所在。我说你天花板一个，像很多的购物商场都以前就这样子，它7层天空，现在你可以随时换，今天是因为你有很多种对，你可以每天换，因为不会，惊喜不断，就这里想象，这个东西是为什么设计？那时候中国说设计他们比较厉害的话，那我有这个产业的一个样子，所以那时候就是用整个概念弄成一个，我去买一个展览的一个摊位，变成一个主题馆一样，所以他整个这样走完之后，他知道说这个技术很容易了解，这东西是你必须说这技术是你的，你必须知道说我怎么去把我的技术做得很好，做得很有影响力。说的很有价值，因为沟通就是创造价值。我一再强调说，美国现在企业
都是用行销创造价值。你懂得创造价值的话，你真的你不用工厂，你不用做研发，都是别人帮你做。我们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就帮别人代购。这是真理价值，在我想就是不必多讲啊。好，第二天的时候哦，红外来同学明白啊，为什么他说这么一个重要产业，为什么没有发现到？啊，这东西可以影响到台湾 GDP 的增值，啊，可以影响到台湾在整个产业里的一个影响力。啊，之前没有注意到。啊，那为什么找到这个答案？是我们从市场里面去找。这个东西是一个价值很大的反转。我用这个例子就告诉各位说，哦，就是原来这个产业里头不知道价值在什么地方，你到市场去找的时候，你找到这个价值。所以这是为什么我讲说哦，就是不要看这边，不要看技术，哦，眼光往另外一边看之后，你就找到价值，你从这里找到价值。哦，所以后来很多包括在台湾的时候那个防火墙，啊，就从法国回来防火墙。你跟我们合作，啊，很多通路商都说好，不把我自己提供给跟你合作，啊，所以我们那时候形成一个产业链，啊，一个技术我形成一个产业链，当这产业的资源都在我这边的时候，我就有价值，啊，我昨天跟很多团队在讲说，你要做的哦，是能不能说在你团队成立的时候，你要知道说我怎么把政府的资源，啊，产业资源，啊，媒体资源，啊，消费的资源，把投入的资源都往这里移注。你有这样的概念的话，你在团队成立之后，你价值就不高。啊，如果说你只在看产品那边的时候，你未来的路都很难走，都很辛苦。啊，所以往左看，往右看，差别很大。所以一定要很适当的找答案哦。那他结束的时候哈，主要是举到当初 Starbucks 成功，对不对？哦，我最近跟各位讲哦 ，Starbucks 它不在那卖咖啡，哦，它是经营空间，用咖啡经营空间，在那空间里头，他去观察说消费者的行为，哦，他眼光都在消费者，所以他知道说消费者的消费行为是怎么样的，哦，他对接下来对什么东西有兴趣，所以他成功跳到音乐产业，哦，所以从咖啡跳到音乐产业，为什么？他焦点完全在顾客，在顾客。然后有一天，很多人跟他的老板聊天，就说：“哎，好像什么是 Starbucks？” 大家有一些问号。他老板说：“好，我暂时关掉全美国7000多家的店，3个小时，所有人来讨论说什么是 Starbucks。”他有这样的破冰。我们要先知道说我们是谁，我们知道说为什么这个产业里头不能没有我。如果没有我的话，会有什么大的影响跟改变？要先把这个答案找出来。好，把这个答案找出来的话，我就知道说我价值在什么地方。如果说所有的员工都知道说我的价值在什么地方，他们就会表现出来，整体力量就非常可靠。他们不是从自己本身的咖啡去想的，没有。先从市场上我到底是谁？我对这个市场意义在什么地方？所以他要求说这3个小时之后，他能够清楚告诉顾客我是谁，我对顾客的生活跟事业意义到底在什么地方？这就是我一直在讲，跟各位强调，你要找到这个答案，那么就是你的价值。你找到这个价值之后你就非常的轻松。所以不仅是差异化，而是你能不能独创一个生活，独创一个产业，独创一个生态。不是在研发一个产品，只有你技术创造一个生态，创造一个新的生活，就像循环图一样，就像宇宙化学一样，而且一定要从市场里头，跟社会里头，让你的产品跟团队有一个连接。谢谢各位。在这继续演讲。那接下来的时间。